一提到香瓶儿，也是锦州市古塔区的老字号。这家店啊，87年开始开的，开了30多年，炒菜的依旧是我的瓶儿姐。来他家呀，特色菜熏大肠是必须点，他家的经典老菜干炸丸子也是必点。小菜啊，依旧是过去的老味道。他家的五谷花花鱼啊，给你做的是外酥里嫩，酒鬼必点。咱们小菜吃的就是老味道。这份菜花炒肉啊，也是当年的拿手菜。小菜啊，给你炒的是淋漓备致，看着就有食欲。吃这经典老菜大米杆饭，我必须给他罩上。不给他焖点大米杆饭，我都对不起我这张嘴，更对不起我的瓶姐对我的一片苦心。老店老味道，他家一到饭口啊，是高朋满座，笑语欢声。到最后，我的瓶姐闪亮登场。姐呀，咱家店开多年了？87年开，现在30多年了。吃他家的经典老菜虾仁炒韭菜，必须得整点大米杆饭。这大米杆饭呢，我呱呱一个劲儿的往嘴里搂啊，不怕香个钱趴着的，你就整点他家的小肥肠，颤颤巍巍的就往嘴里搞啊，脑瓜子嗡下的，血压都上去了，咋的呢？香的呗。吃这小菜，我不整点小酒，我对起谁了啊？他家的经典老菜干炸丸子也是屈指可数。干炸丸子、大米干饭，我呱呱的一个劲儿往嘴里搂啊，一个劲儿的搂啊。这小丸子炸的外酥里嫩呐，全是肉啊，太香了，还要啥这样吃啊？仨字儿太好了 ，nice。吃这几个硬实的小菜，我不整点小啤酒，我对起谁了啊，兄弟们呢？我对不起老虎大众，对不起瓶姐。再来个古典吃法，虾仁炒韭菜或大米干饭，呱呱的大米干饭呢，我又一顿搂啊。这大虾仁这个儿也太大了，我搂的是酒足饭饱，高满豪瓶啊。6点小啤酒往下顺顺吧，要不咋整啊，兄弟们呢？太爽了。 1, 2, 3, 4, 5五个菜，兄弟们，人均消费80-90，您觉得价钱贵吗？欢迎在视频下方评论出来。喜欢炒根的视频，记得点个关注，也欢迎您点赞、转发、收藏、分享。今儿个在皮儿姐这吃的挺好，照的溜饱，结账186，仨字儿太好辣。他家点菜居然可以点半份哟。